大家好，在家又弄了一台这个模块式智能控制电焊机，1可流E5MD，现在呢给大家焊一个不锈钢的很薄，1.0厚这个管子，大家看这个效果啊。这个焊起来要慢一点，因为它这个管壁太薄，是0.9个多的。大家看看这个效果啊。刚扯的。可跑到底。等缺以后，这个皮慢慢的就自己就掉了啊。